美国为什么不对中国动武？每年一次的相会昨天结束了，在西方国家代表的发言中，有不少言论是针对我国的。我看到网上有外国网友问，美国为什么不用武力解决中国问题？把我给问愣了。难道他们不知道这个问题在72年前就有答案了吗？一位德国军事专家在接受媒体采访时坦言，中国军事力量的发展速度令人震惊，已具备全面压制周边对手的能力，甚至让美国都感到无可奈何。他指出，美国在亚太地区的战略已经面临严峻挑战，对中国动武已经不再现实。之所以有一些外国网友觉得美国可以对中国动武，是因为很长一段时间美国对一些小国确实是这么做的。在西方流传着一句话，对于能动手的国家，美国从来不客气。二战以后，美国一直靠打仗维持着霸主地位，这就是西方人的逻辑。他们认为你得让被抢的人怕你，怕到不敢反抗，所以要不停地打，并不停地赢。赢了不但能得到霸权，抢到东西，还能卖武器赚钱。2战后，美国每打赢一场战争，都会卖爆几款武器，比如 F-16、F-15、各种空导弹、反舰导弹，还有防空导弹，以及各种大小战舰。即使是美军淘汰的二手货，仍然有人抢购。仗打起来，战争地区的科学家和有钱人，还有一些资金和产业，都会被吓得往美国跑，从而使美元地位更稳，美国经济更热。这几十年，美国打了30多场仗，从中东到东欧，每一次都选择在经济热点的区域，其用意非常清晰，就是把资本和人才用战争驱赶到美国去。所以按照这个逻辑，中国现在是全球第2大经济体，发展势头又很猛，美国当然希望中国陷入战争，从而把中国的科学家和资本赶到美国去，让美国再繁荣50年。但是中国不是欧洲散民，也不是中东小国，美国花了很多精力和金钱挑拨离间，至今却眼看着中国越来越团结，越来越强大。目前中国已经有3艘航母，055、052D 驱逐舰、054护卫舰，这些新战舰的性能都已经超越美国。还有很少露面的095核潜艇，虽然数据不能公开，但是这些大黑鱼正是让美国本土上的人睡不着的大杀器。早在2016年南海对峙的时候，美国航母战斗群就只能选择溜走，现在他们已经连过来对峙的想法都没有了，更别说来西太平洋与我们开战了。现在美国只能鼓动菲律宾或者日韩给我们添一点乱子，但这些国家很清楚东大不好惹，只是在美国给钱多的时候出来做点事儿，摆摆样子，拿到好处以后呢，就缩回去装好人。只有印度这迷之自信的国家被美国用免征关税做诱饵推到了前面，找巴基斯坦试探中国刀到底有多快，结果中式武器系统才小试牛刀就来了个6比0。有外国网友说，西方顶级战机遇到中国排行老6的歼10都被打得没脾气，要是遇到歼20，恐怕美国本尊出战也要被羞辱，更别提中国还有6代机，想想就替美国人睡不着。网友们的讨论都是看热闹不嫌事儿大，其实我们的底气是来自于我们强大的工业产能。现在我们的工业可以说外国人能生产的我们都能生产，有些外国人不能生产的我们也能生产，并且我们还生产的又快又多。美国军工确实曾经很强，但他们依赖私企和外企，不但成本高，效率也慢。真打起仗来，我们中国的武器不出国门全能造，而美国的武器则需要外国的企业给配套。在我国强大海军的围堵下，他们只能干瞪眼，连炮弹都会打一发少一发，更别说导弹和飞机军舰这些了。总结历史上的所有大战，没有一场战争有哪个国家能打败当时最强大的工业制造国。但是我们也不能大意，美国现在不敢硬碰硬，但他们也没闲着，他们正在用经济战、金融战、关税战与我们周旋。最可恨的是，他们正在想尽办法利用价值观教育腐蚀我们的年轻人，宣扬躺平文化，鼓励毕业生啃老反社会。我们必须要警惕，糖衣炮弹杀伤力更强。我们的任务是
加紧落实科技成果，让六代机尽快服役，让核动力航母尽快下水，最好多出现几次印巴空战这样的战例，让全世界都知道东大的实际力量，从而练成不战而屈人之兵。